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启聪。昨天晚上呢，我的女儿啊，突然间发高烧，什么原因不知道啊，但是不是 COVID 的。今天早上呢，我带她去看医生了，然后医生就说应该只是普通的感冒发烧了哈。然后 OK，今天早上带她去看医生过后，回到家我就亲自煮了一锅粥啊，很久没有煮了，OK，我就煮了一锅海鲜粥了，给我女儿吃了，还有全家人吃了。然后在那个煮粥的过程呢，的最后一个步骤呢，就是要打蛋进去啊。大家都知道啊，粥啊要加蛋才好吃嘛，OK？那是最后一个步骤，因为那个蛋你不能太早加，太早加的话啊，等下它煮得太熟啊，那个整个蛋的蛋白质已经是面目全非了，OK？然后就是最后才加，但是呢，我要打那个蛋呢，我不敢直接打下去那个粥，等下如果这个蛋坏掉的话怎么办啊？所以呢，我先把那个蛋呢打去一个小碗，OK，看到那个蛋没有问题了，我才倒下去。OK，在这里的时候啊，我就想到了，其实啊，这个以前呢，商朝的开国皇帝就是那个陈塘啊，他就去见他的宰相，叫做伊尹啊，他就问他治国之道，然后这个伊尹就告诉他呢，治国如烹小鲜啊，就好像讲你要治一个国家，好像煮一个饭这样啊。所以今天我打蛋这个步骤啊，也差不多是可以 relate 去我们的治国之道啊，这政治就是一样，就是你最后一个步骤你要加一粒蛋下去啊，是你不敢直接打进去，你要在外面过滤了一轮你才敢打进去。如果你直接打进去的话，就好像我们常言道，一颗老鼠屎可以坏了整锅粥啊，就是这个道理啊。煮饭也可以悟出类似的道理，但是我今天要讲其他东西。今天呢，打开了这个话题呢，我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专业啦。啊，其实我一路来呢，是我都持有一个主张，就是啊，伊尹说治国如烹小鲜啊，我吴启聪说治国如治牙啊，我的老本行治牙。其实啊，你们可能不知道啊，治理牙齿跟治理国家啊，它的相似度啊是啊非常神奇的高啊，我告诉你，OK，首先我告诉你们，我们的牙齿呢。啊，主要是两个成分，一个就是牙齿本身，还有一个就是牙周。牙周就是呢，在牙齿下面呢，抓住那个牙根的部分啊，这两个部分。然后呢，牙齿会有的疾病啊，也是跟这两个有关啊。最主要的就是牙齿本身蛀掉，烂牙、蛀牙就是蛀牙咯。OK，第二个病呢，就叫牙周病，就是会影响到那个抓着牙根的部分，这两个部分。OK。OK，我先说牙齿蛀牙的部分呢。OK，这个蛀牙呢，OK，它一开始它的原因呢就是那个细菌，啊，就是你如果吃很多糖啊、甜的东西啊，那细菌呢就会粘在牙齿上面，然后就会开始在那边转动、转动、转动。所谓转动，其实是细菌啊，它会分解掉那些糖啊，然后啊，它排放出很多那些酸，然后那些酸呢就会在你的牙齿上转动。OK。这个牙齿呢，就好像我们的国家，然后那个牙周呢，抓着牙根部分的牙周呢，就是我们的人民，啊，国家跟人民，啊，然后呢，那些细菌呢，就是那些贪官污吏们，啊，当这些贪官污吏们呢，他会慢慢的在那边侵蚀着那个牙齿的表面，当他侵蚀的时候啊，一开始啊，你是没有感觉的，我告诉你，很多病人呢，每次来问我，哎。都还没有痛啊，但是我跟他讲有蛀牙，他们不相信哦。他讲都还没有痛啊，我会跟病人说了，通常啊，一个牙齿啊，蛀牙啦，它从零蛀到一百啊，一百是神经线啊，零是最表面啊，它通常是过了50了，你才开始有感觉啊，但是已经过了一半了啊，所以你们明白吗？当那些贪官污吏们呢，开始转那个牙齿的时候，就是开始偷你国家国库的时候啊，你没有什么感觉的啊，因为。还没有感觉到痛啊，你明白吗？啊，就当这些贪官污吏们呢，住到一半的时候啊，这时候你开始感觉到痛了，啊，就是牙痛的时候来了。OK，即使到了这一个程度了，啊，你如果呢是采取简单的补牙，还可以拯救，啊，只要它还没有到神经线，啊，它还没有引起你神经线里面的发炎，你还是可以通过普通的补牙来拯救。也就是说，那些贪官污吏们呢，只要不要蛀到太深去的话呢，你把他们抓走，然后呢亡羊补牢，就是补牙咯。
啊，还是可以的啊。但是呢，到了一种程度，就是呢，你放任这个牙痛你不管啊，你盖住眼睛不要去管它痛啊，就随便啊啊，这里吃一下药，那里吃一下药就解决它算了。这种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就是那个细菌呢，它没有跟你客气了，它继续跟你转啊，它会转一路转到神经线里面了。 OK， 转到神经线里面了，牙医就会跟你讲说你不能补啊这个牙啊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补牙只是补最外面罢了，可是当你住到神经线，整个神经线发炎的时候，这时候你会痛到不能睡觉啊。这时候呢，牙医就会跟你说你只能抽牙根，不然就是整颗牙拔掉啊。什么叫抽牙根？抽牙根呢，就是呢，你要把整个神经线抽干净，然后补一个东西进去神经线，然后外面牙齿再补回来。 OK， 如果换回国家的情况来说呢，当已经到了这种程度，就是那些贪官污吏已经住进去神经线，已经动摇整个国家的国本的时候呢，这时候呢，你就必须要下一个决心，改朝换代啊。一样的，对我们牙医来说，抽牙根就是改朝换代，你把整个神经线换掉啊，一样的啊。所以那个牙齿的灵魂已经不是原来的灵魂了啊，因为它已经变成抽牙根去了啊啊，一样的道理。所以对于我们牙医来说，抽牙根就是改朝换代啊。所以你说到这里为止，是不是非常的相似？治国如治牙啊。OK， 到了这里了。我已经讲完了整个这个蛀牙的部分。我刚才说有两个疾病嘛，第一个疾病是跟蛀牙有关的疾病嘛，第二个有关的疾病呢是牙周病。我刚才说牙周呢，就是呢紧紧包住牙根的部分啊，就是因为有牙周，所以那个牙齿才不会摇啊。然后我认为这个牙周的部分呢，就是人民啊，牙齿是国家，这个国家之所以可以稳固，是因为它底下有人民紧紧包围着它，不让它动摇。OK， 这些就是人民啊。OK， 牙周病是怎样来的？牙周病啊，就是在牙齿跟牙肉旁边啊，牙齿跟牙肉周围啊，也是有很多细菌的。细菌呢，不单单是刺你的牙齿吧，它也会刺你的牙肉。它就在那边呢，在牙肉周围那边发炎。发炎了过后呢，它就会呢，长期的制造啊很多那些化学物呢，然后呢就会破坏掉你那边牙周的组织啊。这牙周的组织包括牙肉，包括一些connective tissue， 然后包括骨头，连骨头都会化掉啊，你听好啊。 OK， 这个换到国家的情况就是呢，当另外一种细菌出现了，然后这些细菌呢，它不是去偷国库了，它是来动摇我们人民了。 OK，他在人民之间制造分裂啊，我们称之为种族主义、宗教主义啊，他在人民之间制造分裂。所以呢，我刚才说牙周就是人民嘛，他就在人民那边制造分裂，结果人民全部分裂了过后啊，到最后了，这个牙齿的牙根已经没有东西支撑它了，它会怎样？整个牙齿就会动摇啊，动摇到了一个程度的时候，你不得不拔，整个国家没有掉了，就是这样啊。所以牙周病就是情况，就是当人民分裂的时候，整个牙齿就动摇了，就是要拔掉了啊。还有一点就是呢，治国如治牙呢啊，这一点是我们牙医非常能深刻体验的，就是呢，当我们治理牙齿的时候呢，是没有存在任何的侥幸这两个字的，在牙科里面是没有侥幸这两个字的啊，这是我多年的经验，我告诉你们。讲讲侥幸呢，就是比如说你平时在你的一个工作岗位上，你不小心做错了一件事情啊，然后你会想，哎，没有人看到啊，不要紧啊，不要紧啊，盖住它就算了啊。这个在你平时的工作岗位可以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在牙科方面呢，绝对没有这样的侥幸的情况。我可以跟你很肯定的说，你今天你种下了一个因，你有一件事情做错了，在一个牙齿上还是在一个牙肉上，在任何一个东西上都好，然后呢你以为你可以侥幸过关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到最后一定会出事情，一定会出麻烦，一定会找上你啊。 OK，
所以呢，我们牙医呢，无论做任何的东西都是不准出错，一出错，最后那个后果一定会来找上你，迟早罢了，啊 ，OK。所以在治理国家方面也是一样，当你在哪一个细节了出了纰漏的时候呢，你如果出错的话呢，你以为你可以侥幸别人不知道，但是到了后面，这个后果一定会出来，啊，好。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到完这个治国如治牙啊，就是一个这样的道理啊，相信你们今天呢也得到了很多牙科知识吧啊。OK， 好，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到此为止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